拔掉产品插头，将产品平放于地面或桌面，将适当尺寸相对柔软的物体垫在经筒顶端位置下方，确保维修过程产品摆放受力均匀，避免连接点损伤。使用十字螺丝刀拆下连接点的螺丝，转动立柱拆下所有螺丝，拔出立柱。使用十字螺丝刀拆下固定电机的螺丝，取出电机，旋转取下经筒顶珠，将经筒倒立放置。使用十字螺丝刀拆下齿轮固定螺丝，取下齿轮卡钳，取下轴承，取出需要更换的齿轮，放入更换的新齿轮，放入轴承，放入齿轮卡钳，对准螺丝孔位，拧紧螺丝，剪断连接线，褪去立柱连接线外部胶皮，褪去电机连接线外部胶皮，将新电机连接线与立柱连接线旋钮连接，无需担心连接线颜色，只需将任意2条连接线进行连接即可。套入连接线保护罩，使用平口钳捏紧固定卡点，整理连接线并用扎带固定。对准孔位装入新电机，拧紧电机固定螺丝，将电线塞入立柱，对准孔位装入立柱，拧紧连接点螺丝，扶正转经轮，装入顶珠并旋转扭紧，插入电源，经筒转动测试正常。